把鱼片摆到案板上，斜刀15度左右切成不薄不厚的片状，如视频中这样操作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切的鱼片不宜太薄，也不能太厚啊，大概1块钱硬币的厚度就可以了。切好的鱼片放入流动水中，给它进行深度的冲洗，这个过程在5分钟以上。和大家说一下，做这道酸汤鱼对配菜的种类不受限制啊。今天我用的是莴笋，条件好的同学可以放一些金针菇或者豆芽、土豆粉之类的，都非常不错。莴笋去皮以后呢，给它切成比较细的粗丝，然后放入碗中备用。这边的鱼片也冲洗得差不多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冲洗到这种发白、有点变硬的状态就可以了，然后给它倒出控水。